高龄人口快速增加，吞咽功能退化已成为不可忽视的健康议题。台湾约有1成以上的高龄者出现不同程度的咀嚼与吞咽困难，常见的症状包括喝水容易呛到、进食时反复咳嗽、食物卡在喉咙等。这些看似日常的小状况，实际上可能是严重并发症的前兆。特别是吸入性肺炎，对长者与重症患者而言，更可能是致命的威胁。吞咽是一项高度依赖神经与肌肉协调的复杂动作，一旦因老化、脑中风、失智症、帕金森氏症或长期卧床而退化，食物液体或唾液就可能误入气管或肺部，引发吸入性肺炎。一般人体的老化是从中年开始，约40到50岁之间。那咀嚼吞咽方面的退化，因为跟我们肢体的肌肉不一样，它是属于比较精巧、比较灵活、功能性的。一般我们常常在喝水的时候不经意的呛到，以为是不小心，事实上这些都是退化的开始。生理性的呛咳比如说是属于一些吞咽功能的退化，或者是吞咽跟你的发声这两个平衡之间的一些功能的协调性的退化，都有可能会造成呛咳的事情。引起呛咳的，比如说像这些肿瘤的问题，或者是声带麻痹或者是吞咽。随着医疗进展与平均寿命的延长，声带萎缩与声门闭合不全的确诊者逐年增加。这类门关不紧的生理状况，会让食物或液体在吞咽时穿越了会咽与声门的防线，进入喉部跟气管，形成了呛食与吸入，会表现出严重的急性呛咳、长期慢性咳嗽、反复性吸入性肺炎，成为身体发出的警讯。2021年的德国神经科医学会与2023年的韩国耳鼻喉科医学会治疗指引中，皆高度建议针对吞咽困难与口水逆流，采用还咽肌肉毒杆菌素注射作为选择的治疗之一。国际专家跟统计数据指出，许多患者面临的不只是门关不紧，还有存在路走不通的问题。近年耳鼻喉科特别强调了新治疗观念，还咽肌功能不全的治疗。随着年纪的增长，尤其是到50岁以后，年纪大的人可能在喉咙的肌肉跟神经都会慢慢退化，所以它产生呛到的机会就会大幅的上升。但是大家过去可能会觉得老年人呛到，或者是我们讲的炸掉，大部分会是以固体的食物为主，但实际上我们临床上来看，液体才是真正造成老人呛到主要的原因。一旦异物进入肺部，往往会发生吸入性肺炎，不仅延长住院与插管时间，也显著增加败血症与死亡的风险，对患者后续的健康造成重大的冲击。为了避免原本已经稳定控制的疾病，如癌症治疗后、心血管治疗后，因反复吸入性肺炎而陷入了恶性循环，及早进行专业的检查与吞咽功能评估非常重要。透过声带注射成型手术以防呛，并结合还咽肌肉毒杆菌素注射协助进食。健康的年轻人身上，我们在吞咽的过程中是透过声带的收缩及会咽盖在我们气管上面，导致于我们吞下去的食物可以直接不经过气管而直接进到食物，而进到胃里面去。但是当你年纪变大，或者是有一些疾病的时候，你的肌肉、喉咙的肌肉或者是神经萎缩之后，其实我们在覆盖声带收缩及会咽覆盖的过程中，可能就会产生一些缝隙，而这些缝隙就有可能导致于食物呛到我们气管里面去。预防胜于治疗十分重要。当家中的长辈出现嗓音沙哑、喝水进食反复呛咳的情形，别以为只是因为老了或是没体力，应提高警觉，及早进行专业检查与吞咽功能评估。TVBS 新闻陈如环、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。食道癌是台湾发生率第6高的癌症，它主要发生在男性，在过去通常都是因为食道受到长时间的刺激才会造成癌化，主要是因为喝酒。长时间喝烈酒，烈酒从嘴巴进到喉咙到胃，长时间不断的刺激食道之后，会造成食道的癌化。
但是近几年来，因为饮食的西化的关系，再加上国人因为压力大的关系，胃食道逆流发生的机会很高，食道也有可能因为反复的胃酸逆流、反复的刺激，造成食道癌化。年轻人跟工程师们，他们很容易喝个手摇饮啊，喝完就躺在床上看手机，这样没有重力的关系，胃酸往上跑，往上跑之后你又睡着了，隔天起来胸口这边在痛，那这久的就我们讲的生活性的改变、压力情绪的改变，这是胃酸产生最大原因。长期受到胃酸逆流、胸口灼热困扰，要特别注意。慢性的不舒服可能不只是单纯的胃病，如果胃食道黏膜长期遭受胃酸侵蚀，为了适应强酸环境，原本平滑的鳞状上皮细胞会产生变性，演变成肠道黏膜的柱状上皮细胞，这就是所谓的巴瑞特食道。简单来说，这些食道黏膜因为长期受伤而产生的组织变化。巴瑞特食道本身并不是一种癌症，但是它被当成食道癌的前期病变。根据研究显示，巴瑞特食道的患者罹患食道腺癌的风险是正常人的数十倍，并不是每个人都会产生癌症，但是黏膜经历了这样子轻度到重度的不典型增生，最后的确有可能会产生食道腺癌。最让人担心的是，巴瑞特食道本身并没有特别的症状，它的表现大部分都跟一般胃食道逆流一样。如果您有超过5年以上的胃食道逆流病史，年龄超过50岁，或者是肥胖、抽烟以及相关家族病史的高危险群，建议要定期进行胃镜检查。目前透过高品质的胃镜检查，配合切片采样，是诊断巴瑞特食道最直接的方式。如果发现病变达到了一定的标准，例如出现了扁平性的癌前病变、细胞分化不良，或者是巴瑞特食道的长度已经大于3公分，根据目前的医疗规范，是可以进行内视镜电烧的治疗，来阻断癌变的路径。当然，除了积极治疗以外，生活模式也必须要调整，例如像是维持体重啊，或者是避免咖啡因的摄取、甜食的减少、严格限制酒以及烟，并且不要睡前吃东西，都能有效的控制逆流。胃酸逆流其实现在的比例在增加，在以前西方的比例大概在13到20%，那亚洲人在5%，现在已经提高到15% 左右，但台湾的胃酸逆流大概在15到20% 左右。这种产生原因，生活习惯跟压抑情绪的产生，这一种的情况是可以因为你生活调整而改变而改善的。当食道产生癌化，肿瘤大概必须要大到压迫到2/3的食道管径的时候，患者才会产生症状。所以，患者一旦产生吞咽困难、产生胸痛、产生灰蛇心的症状来就诊的时候，通常肿瘤都已经大到一定的 size 以上了。医师提醒，吞咽困难绝对不是小事，一旦出现吃东西卡住、吞咽疼痛、体重异常下降等症状，又合并烟酒槟榔习惯，应尽速就医评估，及早发现、及早治疗，是对抗食道癌最重要的一步。TVBS 新闻陈如环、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。大家好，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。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欢迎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另外很重要哦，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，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。